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平安。今天我们会用双语了哦。好，我们要一起来祷告，做伙来祈祷哦，请咱安静哦吼。咱会通找到位伫遮来就座哦。咱真欢喜哦，今日会通做伙伫遮来领圣礼典哦来领受主的餐。我们一起来领受圣餐，也一起来经历上帝的恩典我要邀请大家一起来敬拜我们坐着就好了坐着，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到神的面前，一起来敬拜他。来，手接我来。轻轻欢唱。是爱你种恩典，因为你帮助拯救。心情欢唱，是爱你种恩典，因为你帮助拯救。打开你心门，扬声向他欢呼；打开你心门，扬声向他欢呼；打开你心门，扬声向他欢呼。从头来，心情欢唱，是爱你种恩典，因为你帮助拯救。心情欢唱，是爱你种恩典，因为你帮助拯救。打开你心门，扬声向他欢呼；打开你心门，扬声向他欢呼。打开你心门，扬声向他欢呼，祝你生日快乐。台语的台语。唱歌是爱的真叫你，因为你得到主拯救。起来唱歌是爱的真叫你，因为你得到主拯救。打开你心门，打开你心门。大声恩的唱歌，打开你心门，大声恩的唱歌，打开你心门，大声恩的唱歌，阿拉主原罪，打开你心门，打开你心门，大声恩的唱歌，打开你心门，大声恩的唱歌。打开你心门，大声恩的唱歌，阿拉主原罪，阿拉主原罪哦，阿拉主原罪，到这边来，阿拉主原罪哦。咱拍手将荣耀归咱上帝哦，拍手将荣耀归给我们主。我们一起来读上帝的话我们用华语来读一起来。神说：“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按着我们的样式造人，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空中的鸟、地上的牲畜和全地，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来，我们来看台语的来，绝对非人讲。恁无一定会死，上帝知。恁食的时，恁的目睭就会开，会亲像上帝分别善恶。非人看迄丛树的果子好食，甲目，果会互人有智慧，就真新鲜。伊就挽迄个果子来食，煞互甲伊做伙的丈夫食。伊的丈夫嘛食所以咱伫遮要来感谢阿拉主啦上帝创造宇宙万物，创造宇宙万物咱会喘气袂？你若袂喘气，就袂伫遮伫太平间那我们呼吸就是因为神的恩典，对不对？我们能够行走，我们能够吃，都是神的恩典。我常常问大家说，问大家讲你知影你的肠仔偌长无？小肠7几尺？7公尺，毋是7尺
甲你的边仔讲7公尺。上帝很奇妙哦，7公尺的东西可以塞在你掏出来再塞进去看看，绝对长3年，对不对？好，所以上帝医生把它可能开刀把它拿出来再放进去容易出问题，对不对？长3年或是不通了只有上帝创造宇宙万物那么奇妙，足奇妙的了所以我们上次有谈到说小肠里面有几只绒毛，拢袂记啊跟你旁边说50万只，50万基粒物件吃了，然后消化然后到大肠，然后再排出来。所以这位上帝真的很奇妙进去然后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消化吸收。所以我们看到这位上帝掌管万有，怜悯我们，能够供应我们，喂养我们所以我们真的要感谢赞美他。但是我们看到我们想要像神，想要人定胜天，对不对？咱想要赢过上帝不可能嘛！一个细菌就搞得什么？我们3年多来，你到现在还戴口罩，不褪口罩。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人真的是很脆弱所以我们要悔改回转归向神，好不好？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赞美这位万有的神阿罗伊，感谢伊。但是我们要承认我们的渺小，我们的有限，我们的软弱，我们可能得罪了神咱得罪上帝，咱开声来认罪，来到伊的面前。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来。哈利路亚！谢谢你，就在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因为你的慈爱信实，直到永远，直到万代。主，我感谢你，因为你的慈爱，你的信实，互阮会通伫遮面对阮人生的苦难。主，我感谢你，互阮会通伫遮做伙来经历来学你，愿做你来受祝福，甲阮常同在，帮助阮会通伫遮来经历上帝你奇妙作为，也愿主你来享受阮伫这中间来学来敬拜。特别阮的上帝，阮学了感谢你，你创造宇宙万物，你享受阮活命，享受阮气息，我通自由你伫遮来呼吸，也通将迄个永活的意念放伫阮的内底，互阮会通伫遮来找你敬拜你，会通对找到一条活命的道路。主，我们谢谢你，因为你来是使我们得生命，并且使我们得的更丰盛，也让我们除去生命当中一切罪恶，拦阻我们领受神的永恒生命的恩典这样的一个障碍。你的宝血就来洁净，你的恩典够我们用，也让我们能够进入到神你施恩宝座面前，坦然无惧。为的就是要得着你的怜悯、慈爱，做我们随时的帮助。主，阮感谢你，阮会通伫遮学了敬拜，迄是阮的福分。愿主，互阮会通随时倒转来到你面前，伫遮来祈求，伫遮来挖靠，祈祷靠耶稣的圣名。阿们。我们要来恳求主来帮助我们咱做伙来读这段的话来。他诚然担当我们的忧患，背负我们的痛苦，我们却以为他受责罚，被神击打苦待了。哪知他为我们的过犯受害，为我们的罪孽压伤。因他受的刑罚，我们得平安；因他受的鞭伤，我们得医治。来，台语来读一遍来。伊确实承担咱的病痛，担当咱的苦难。咱想讲，伊受责罚，互上帝拍受苦楚。毋过，伊是为着咱的过失受伤害，为咱的罪过受责罚拍嘴伊担当刑罚，咱得到平安；伊受鞭拍，咱得到医好。咱恳求上帝来帮助咱，因为伊承担我们的罪他受刑罚，我们得什么？伊受刑罚，咱得了什么？平安。拄啊，迄个经文讲，伊受鞭拍，他受鞭伤，我们得什么？医治了医治所以我们因着耶稣，我们可以有整全的身心灵，帮助咱心灵拢会当注意来到最面前有时候医生医我们是医身体、医辛苦但是内在内在其实常常碰到那些惊吓的时候，我们就会彰显出来。所以说，一朝被蛇咬，10年怎样？哎呦，你看到蛇就安惊一条，对不？所以其实内在有一些
需要被医治的吼，所以我们恳求主来帮助，求主来帮助伊伫咱身心灵会当伫遮得到讨饭，得到自由吼。因为这讨饭了，我们才可以跟人之间、跟上帝之间有很好的这样关系的建立。如果这个没有解决，可能我们跟人之间、跟人中间迄款的关系的，常常有这一些的障碍、隔膜，你知无吼？所以伫遮，咱邀请主伫你的心神吼、你的灵、思想、情感、意志、身体来掌权做主，因为我们都想做主啊，我做主的啊，但是我们很多时候做不了主，对不对？因为我们能力有限哦，超过我们的能力，所以咱就要来邀请伊来帮助咱。如果咱中间有需要祈祷的，你会当站起来，我们的长老可以为你来服侍，我们一起来祷告。如果你需要的，或者你坐在你的位置了你可以手按着你不舒服的地方，我们一起来祷告，一起来经历上帝医治、平安跟赐福。我们开口同时来祷告，哈利路亚！如果你有需要，你就站立起来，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你、赞美你，因为你是医治的神。主，你在十字架上为我们付上代价，受鞭伤，使我们得医治；受刑罚，使我们得平安。谢谢耶稣，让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你圣人宝座面前，我们大大张口，你必大大充满。主，谢谢你，主啊，我们弟兄姐妹有在住院的，有在病房就在经历他的痛苦、他的病痛的，主，你医治的大能与他们同在。谢谢主，谢谢主。特别，阮的上帝，你是医治阮的心灵，你来就是要帮助阮，恢复阮的心灵，会当甲你相通，互阮的身躯会当得到永壮。愿主你来祝福，因为你所想事的是齐全的性命，让我们的灵魂体都能够兴盛。主，谢谢你。当他们弟兄姐妹恳求你的时候，开嘴来对你恳求的时阵，愿恳求你医治的权能对你的收音宝座就收出落来，医治供应祝福，帮助阮引带阮行伫主你恩典的道路，同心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最后咱要为着主伊伫遮来守望来祈祷，今仔咱头一遍伫遮做伙伫这个所在第一遍伫遮来洗礼吼，第一遍伫遮来圣礼典求主来保守看顾，也为着这栋大楼因为咱过去咱拜六咧礼拜时阵大楼话拢会抗议，因为楼顶嘛有迄个寺庙，嘛有啥物货安尼，拢有无共款的所以这黑暗的关系嘛会伫遐来安怎因为咱咧敬拜差不多拢控告我们什么我们敬拜的时候太吵，因为他们受不了。明白我的意思吗？讲我的意思吗？然后当我们敬拜赞美的时候，这些黑暗的权势是受不了，所以会透过人来怎样透过总干事说恁伤差了，所以我们会改善这些门，我们做我们该做。但是我们对付这些黑暗权势看不见的，我们一起来祷告，为这栋大楼来祷告，让我们可以尽情来敬拜，也让所有的，特别是楼上有好多补习班，好多年轻人，我们为他们来祷告。他们常常经过，因常常为家经过呢，探头看一下我们希望不是只有看一下，他们可以走进来，阿们吗？所以我们来为这样的一个祷告所以我们有捆绑释放的权柄来，我们一起来。我实在告诉你们，凡你们在地上所捆绑的，在天上也要捆绑；在地上释放，在天上也要释放。我又告诉你们，若是你们中间有2个人在地上同心合意地求什么，我在天上的父必为他们成全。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可以拥有这样的捆绑，神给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权柄祷告能够捆绑这些不好的，释放这些好的在我们当中所以咱祈祷、恳求、感谢，上帝将那个出人意外平安在咱中间。所以我们要一起来祷告一起来祷告，开口为了我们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也为了今天有3位的成人席，然后1位的信仰告白，然后有2位的小儿媳，我们为他们来祷告来祝福，让他们从属灵婴孩能够长大成人对属灵的婴仔会通伫遮来吃上帝灵粮，会通伫遮来大汉，也透过今仔开始有基要真理的课程，基要真理的课程，兄弟姊妹对真理有正确的
人版，这样袂好，这外口异端底下来影响咱哦。我们也为了宣教基金，我们透过宣教基金你们的奉献，我们透过这些年轻人，透过我们当中有负担的，我们进到有需要的地方来做宣教。恳求上帝来帮助我们，和上帝真理。透过你我会通真做伫社区，伫可能偏远的所在，咱有通真做是一个管道，一个出口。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来开口同声，我们为了今天的信息，今天的受洗来祷告。分别这里为圣，就是让这个分别为圣的地方，让人能够遇见你，让人能够亲近你，让人能够经历到神你的恩典、神你的慈爱、神你的公义、神你的平安。谢谢主，谢谢主，谢谢主。主，阮儿女感谢你，你分别这个所在做圣，也要成做这栋大楼的祝福。主啊，阮也奉你名来祝福，阮今仔第一遍的洗礼伫这个所在修圣餐。然后充满上帝的荣耀，充满神你的荣耀，你的同在，你的平安。特别祝福这栋大楼，大大小小都有神你的同在，让人渴慕来到你的面前，同得福音的好处。主，阮感谢你，阮也要做伙伫遮来经历上帝的恩典，透过你的话，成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阮也要恳求你帮助，互阮会通伫遮做伙要伫遮来经历阮的信仰、亲信来认识。阮要做伙用使徒圣经来告别阮的信仰。弟兄姐妹，我们一起用台语的，我们一起来宣告说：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亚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告活，上天打坐全能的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告活，永远的活命。阿门。主所做的万邦，拢会来到伊的面前来叩拜，咱因的荣耀主的名。阿门。各位兄弟姊妹，咱要做伙来敬拜，来敬拜咱的上帝。你会当开你的声，你会当用你喜乐的心，咱要做伙来敬拜。来，今仔拢楼骹无人上班，较大声的不要紧。哈利路亚，我要台语的哦。哈利路亚，台语的。前来敬拜永远的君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大声宣告，大声宣告，主恩恩降临，尊贵严格，尊贵严格，能力宽变归地里。第二章，你是我的救主，我的救赎，尊贵严格，能力宽变归地里。你是看变，你是看变，你是看变，我的敬拜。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咱要来敬拜主，因为伊是永远的君王，伊是咱的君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前来敬拜永远的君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大声宣告主恩恩降临，尊贵严格，
拍破啊，将咱的恶乐荣耀拢归予上帝，归予耶和华。伊是看得咱的敬拜，伊是看得咱的恶乐。主啊，我需要你在我的生命当中，唯有你认识我，唯有你鉴察我，唯有你了解我的一切，你知道我口里的每一句话。主啊，我承认你是我生命当中的救主，求你来保守我的心思意念。阿们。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我心，做路上的光，成为我脚前的灯。哦，主，求你坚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求你带领我，使我不会再退缩。我需要有同心来祷告。主，我的性命需要你，需要你来掌管，需要你来引带，需要你来医治，需要你来启示我，更加谦卑来敬拜你。主，我们生命真的需要你，因为很多事情，很多时候我们无法做主。我们的能力有限，我们渺小，我们无知，就好像约伯一样。他当在旋风当中看见你的时候，他谦卑，他俯伏。主，借着你的话语帮助我们来到你施恩的座前，帮助我们敬畏你，经历你的同在，也赐福我们。让今天早晨的敬拜得到你的悦纳，我的礼拜和主你来欢喜，因为人非有信就不能得上帝的喜悦，所以用我的信心来到你宣布之前来大大宣告，
主你就大大充满伫阮的中间，愿主你来听阮的祈祷，同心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我们一起来唱圣诗18首，信息18首。我心学路上帝，请起立吟全首。站立，我们要来一起祷告。咱来做伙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愿你的名做圣，愿强抢显明你的荣光，愿全地传扬你的伟大。爸啊，你一下讲，宇宙就出现；你一下命令，万有就形成。天地中间无一项毋是你手所做的，嘛无一项毋是属于你的。你是宇宙的主。你搁较是阮性命的主，阮要感谢你，感谢你，互阮的性命对黑暗中活转黄里，搁赏赐互阮有永活今生的性命，互阮今仔日的性命无搁再一样。阮即群是主你用宝血赎回洗清得来，今仔日阮要伫遮你敬拜，阮要伫遮听候你的话语。主啊，感谢你，互阮的人生。对无定着到有目标，搁赏赐互阮有人生的意义甲愿望，互阮今仔日的一生无搁再一样。感谢你，互阮的身体对病痛得到恢复，搁赏赐互阮每一天有平安健康的身体，互阮今仔日的生活无搁再共款。阮徛起生活的世界虽然有种种的苦难，但是感谢主，阮的心内有平安。今仔日是圣礼典的礼拜，我们要欢喜快乐的接纳成人受洗，还有小儿受洗，还有信仰告白。主啊，我们感谢你将救恩就赐下，也愿你的平安喜乐继续充满他们，在未来人生的道路上满有主的恩典同在。主啊，我们也要透过今天牧师的讲道，恳求主、恳求主，你互阮有更加了解你对阮的心意。阮愿意专心仰慕伫你的面前，愿你伫今仔日的敬拜得到上大的荣光，互阮今仔日空空来，满满回去。愿你的名圣，愿咱的感谢、祈祷、恳求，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
启应文57篇，约翰福音15章，我们一起来起应。我是种的葡萄树，我的爸是种葡萄的，连伫我无过结连果子的枝，伊就甲伊剪起来，有结果子的枝，伊就甲伊修剪。互伊结较侪果子。我对恁讲的话已经互恁清气啦。恁着甲我结连，我就甲恁结连。枝无连伫葡萄树，家己袂结果子。恁若无甲我结连，嘛是安尼。我是葡萄树，恁是枝，甲我结连，我嘛甲伊结连，会结真侪果子。无我，恁袂当做啥物。人若无甲我结连，我会亲像打气的枝，互人撒出去外面。互人捡规堆迄落火烧。恁若甲我结连，我的话伫恁内里面。恁若结真侪果子，真正做我的门徒。这个时候，我们要请圣歌队献诗。今天他们所要献的诗歌是《有一位神》。
请咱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伫旧约圣经约伯记40章第1节到14节。约伯记40章第40章第1节到14节，请咱做伙来看荧幕。上主阁对约伯讲：后边的人兼通甲全能者争论，爱指责上帝，但你着用。这是台语吗？华语跟台语。OK， 好，是的，我再从头读哈啊，我读台语。好，上主阁对约伯讲：后边的人兼通甲全能者争论，爱指责上帝，但你着应。第三，约伯就应上主讲：我真微细。我袂当应答你什么？我用手按我的喙。我已经讲一遍，无通当应。我已经讲超过，唔通阁讲。上主就对当雷亚风中间应约伯，是不是？着准备好势，做一个大丈夫。我问你，你着应我。你是要否定我的裁决，指责我毋对，来证明你家己是对。你敢有亲像上帝遐有力的手骨？你敢袂亲像我发出雷隆下的声？安尼就用尊严威严来装他，用阳光尊贵做衫穿。就表出你满腹的受气，看到一切骄傲的人，就互因屈底；看到一切骄傲的人，就甲因扣落来；伫歹人的地盘，甲因吞踏；就甲因做一个待伫土底，甲因拢关伫阴间。安尼，连我嘛会承认，你有愧来救你家己。以上。即时要请尤牧师来讲道。今仔日所要讲的题目是：注意听上帝有话讲。请咱同心来祈祷，同心祷告。主，你有话对阮讲，透过圣经，透过大自然，透过你所采用的人，帮助阮会通明白你的话。主，你透过各样的方式向我们来说话，特别是透过你自己的话语《圣经》，开启你的话语，开启我们的心窍，让我们明白真理，真理叫我们得着自由。谢谢主，赐给我们有恭敬聆听的心。我们这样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大家平安。今日咱会用双语啦吼，双语来甲咱三甲分享。这拢爱怪啥物人，恁知无？怪谁？如果你去看创世纪11章哦，在示拿地有一些人啊，有一寡人爱要自以为是，然后他说，为了要让别人纪念我们，会记得阮。
所以呢，就要用砖啊、烧砖啊，所以起砖啊油哦，那个砖厂，然后呢，要盖一座城，然后盖一座什么塔啊，巴别塔啊，塔顶要怎样？你看人就是想要人定胜天，对不对？跟你的旁边说，没法度啦，你知道吗？因为这样，上帝才打乱人的语言，本来一样是一个语言，对不对？所以因为这一些人自高自大、骄傲，所以呢，我们今天才要双语。但是原本上帝透过让我们都可以沟通，但是我们出国，如果你不会英文，你就听雷，对吧？去土耳其，今天晚上郑牧师要带一团去土耳其，Tony 唔知讲啥物话 ，Tony 话，所以我们真的是好多语言的限制所以你讲我听无啦，但是我们要怎样让人听得懂？所以牧师会顾虑到今天有受洗的，我们有原住民我们有听华语的，所以容许我有更多的一些可以让他们听得懂的。其实这是上帝的心意要爱予人听有，敢不是？所以讲若听无伊来这讲唔知要安怎所以让人能够明白上帝的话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们应该要摒弃一切这些的观念，让人可以自由的来到神的面前，同心领受上帝的话上帝话要真做咱脚前的灯，脚前灯，路上光所以咱爱去大自然爱去土耳其我上会记永远袂记，就是捌甲牧师坐热气球的无？举手一下来，热气球，迄看着有水无？有水所以大自然的水实在是无法度讲。牧师捌爬过玉山你若足侪人爱爬山，有人说我要征服什么百岳百岳的爬几百粒山然后又怎样？没有怎样，对不对？只是他生命有这样的一个美好的记录了感谢主但是可以怎样？是因为你透过大自然，你透过大自然，你有感受到那个大自然的水啊无昨天跟今天早上我在看2016年，我去跟牧师娘去德国去那个国王府哇，很漂亮。我本来要把那个照片放上去，因为来不及了我们看到上帝所创造，可能你看到很多好美丽的这一些的影片或者是这些的照片那刚才我们还记得第一首圣诗吗？圣诗，信息，我心学了上帝，对不？来，我们来用华语的唱一节就好了，来，声音给我一下。这是天父世界，孩童在耳要听，宇宙唱歌思维相应，星辰作乐同声。这是天父世界，我心满有安宁，树木花草长天碧海，诉说天父全能。这是天父世界，小鸟展翅飞鸣，星辰明亮，明亮好花美丽的明天你今生。这是天父世界，爱普及万千，风吹日草将它表
好，我们先唱到这边哦。拄好唱台语的信息啊吼。其实你知影这个作者啦吼这个作者是叫做巴伯克吼，巴伯克伊是就伊多才多艺多才多艺伊有音乐家、学者、运动员还有诗人，还有呢传道人。他在1882年被按立为长老教会的牧师。他出生于纽约显赫的世家，然后他经常喜爱到大自然去游玩、去行走哦。在迄个大自然中间，伊拢会欣赏然后去，唔是干那看讲迄个看光景呢，他可以体会到说，好像这一些透过这些大自然，上帝要对他讲话。所以当拄到人，他逢人就说我要去看天父的世界哦。所以有时候他在那个山林间，你知影无咱去迄个树林内吼，咱就发觉，你若爱鸟啊吼，像迄个咱龙呀，伊就做爱吼翕鸟啊吼。你知道小鸟有几种吗？等一下我们再来探讨哦。可能你不知道，我们知道的我知道就是那个伯劳鸟可以烤来吃哦。现在禁止了。以前如果你去垦丁路上，常常就什么都有夯彼得对吧？所以我们在小时候在山上我们外祖父是在佛光山。旁边的山上常常围着网子，然后就抓小鸟，然后就烤来吃，这样。但是我们看到现在随着时代的进步那个动保法等等我们这个对永康兄来讲是情何以堪？但是他们还是他有执照可以抓了OK， 好，所以我们再看到说这样的一个他去发现小鸟大概他自己发现了有40几种其实不然那他就说，那我愿听小鸟用歌声来赞美神所以就因为这样，他散步几次回来，伊就做一首诗歌，就是这首诗歌，然后这个为孩童来做的所以在唱这首诗歌，我想有真侪人有小时候有这样的记忆，就透过那个电视有这个节目然后常常播放，这是天父世界。你感觉是讲，你看大自然的时阵，你有没有仔细在听？好像小鸟在歌唱，在赞美这位上帝所以伫遮咱看讲，咱来看一段影片就是透过这个大自然上帝在对咱讲什么话？今仔日也透过大自然上帝对约伯在讲话来回到刚才那里。咱后面若去大自然去游赏的时阵你会当感受，你会当安静落来，你会当目睭闭起请看清我是谁。家园，温馨的家园。我是你的避难所，我承载着你，是助你稳固的基石，是让你躲避风雨的墙垣，是一直保护你的屋顶。我就是你的家园。可是如果你不在乎我，我也将无法照顾你。OK， 真对啦总是拄仔在讲啥？大自然不需要人啦，但是人需要啥？没有错因为上帝透过大自然，让我们在管理，所以管理的过程当中，有没有向我们说话？现在大自然在反扑，其实是在对我们说话，说什么？在讲啥？你滥垦滥伐，为了你们自己的利益，所以我们受害，你们也要受害所以有时候我们看到几十年前没有什么土石流但是我们看看现在土石流是怎样稀松平常，对不？树熊的啦，一看到大雨就土石流。我们看到一地震，我们看到我们所标榜的坚固耐用防震，结果不堪一击，
敢毋是？所以今仔日咱看要透过大自然，要对咱来讲啥物话哦？上帝伫旷野方内底来这约伯来讲话，向约伯说话。然后他后面我们看到后面如果你有听迦南之声，大概牧师在准备过程当中，约伯他面对上帝在旋风当中，伫旷野方中间对伊来讲话讲啥？伊透过大自然哦。伊带伊去大自然上一堂户外教学，你知哦？互伊看伊讲，你会通创造这大自然袂？这时候是因为约伯哦，他受冤屈啦，他无缘无故受这样的一个苦难，所以伫遮咧提醒咱，伫苦难中间，可能咱会亲像约伯，像约伯一样，开始本来关系跟上帝很好。对无？你小查某啦，你莫阁讲啊，对毋对？迄圣经讲，这妇人人爱甘骂因某，因某甘骂啥？你拄着安尼，你阁要信这位上帝？你还要信这位上帝吗？你死死较好啦。他还为上帝来怎样？来说话了。但是从第3章一直到37章，我们就看到他开始。透过3个朋友的辩论当中，他开始觉得，对哦，上帝你公义吗？所以我们看到约伯约伯记他在讲3个主题记得第一个是什么？苦难。来，甲你边讲苦难。第二个主题就是智慧，智慧。来，第3个主题就是主权。上帝的主权所以约伯记其实透过这3个主题人在面对苦难，你要有智慧去分辨是对撒旦来，从撒旦来的，或者是自己的罪。然后第二个就是因为提醒我们有智慧，我们才可以面对我们的苦难，你才不会过度的埋怨，万当万塞万天万地，对吧？好，第3个是。透过上帝的主权，约伯在跟上帝对话，在甲伊讲话啊！你出来讲啊！你出来讲啊！为什么我拄着安尼？你应该安怎做？你应该安怎做？然后现在上帝出来了没有？现在上帝出来了。从第38章开始，我们看到上帝就现身了。从旋风当中对更雷亚风，你会想象对吧？更雷亚风内底上帝话讲出来。很奇妙，所以我们看到，透过这一段的经文，让他知道他的渺小，他的无知，他降服在上帝的主权。今仔日嘛在提醒你我，可能咱因为病痛、癌症，还是你拄到的苦难，你是不是在那边埋怨，然后指东指西，然后上帝你应该怎么做，在提醒你我。所以今天透过这段经文。有2个很重要的目的。第一个，你有认捌这位上帝是创造宇宙万物、掌握所有的主管，主权在于他，连我们的生命都是他所赏赐的。第二就是透过大自然，咱透过大自然，咱若去佚佗的时阵，你好好对这个海里的物件、空中的飞鸟，以及树林内的这鸟只。你可以去体会，甚至树木，你安静的时候，它好像在告诉你什么事。有风声无？有啊，咱定讲我风声，啥物人安怎讲安尼对无？所以风嘛最要紧的，你知道所以你咧风来讲风声啦其实讲我有听到人安怎讲所以探讨苦难智慧甲上帝公义主权啦公义他的公义，他的主权对这几个这个主题，伫这中间来约伯讲啥？上帝，你出来讲，有没有？他在辩论之后，他很无辜，因为这3朋友，咱连续这几顿，今仔日是完结篇。这些朋友都是因果论、因果论，然后说你就是因为你做歹，所以你也拄到这个代志，因为你作恶，所以今天你凄惨落魄。你就是那么凄惨，是因为你或者你儿女做错，他很无辜嘛。
我们众人都知道，对不对？我们从一开始我们就知道，这是上帝跟谁在做赌注，在撒旦嘛。所以我们也应该透过这样知道，你遇到苦难，有可能也是因为上帝跟这个撒旦在做什么赌注，或者是因为可能这3个朋友对约伯说，是因为你的问题。所以透过安尼，让咱做来修。透过这段圣经、这段圣经，要提醒咱3项，就是要看到可能是在咱的心中有的哦。头一个就是讲，人算什么？人算什么？你竟然与神争论？咱想看嘛，你一生从小到大，对你认识上帝之后，你有没有跟上帝争论过？你有甲伊争辩过啊无？是安怎？你是安尼？啊，我阁有甲你来甲你做礼拜，有无？来甲你做礼拜。啊，你哪法度了呢？哦，有没有？啊，我都有10亿奉献，我都那么信靠你，我都有祷告。今天你为什么让我碰到这些事情？弟兄姐妹有没有？不用回答我，你自己知道哦。有时候我们会说，我怎么会那么无辜？对不对？所以我们来看这段的经文哈，刚才已经有读过哈，但是我请大家来读华语的来。约伯啊，你向全能者抗辩，你跟上帝争论，现在你答复吧。啊，我出来讲啊，我出来讲，你要跟我争辩什么啊？对不对？所以从约伯记的第3章开始哦，第1、2章他跟上帝关系还不错，对吧？还跟替上帝讲话。但是从第3章开始哦，他开始咒诅什么？咒诅自己的啥？生日呢？我们都 Happy Birthday to you， 对不对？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啊！他说什么？我宁可死死好啊，卖有迄有生日迄天啦。你知道吗？透过这样的苦难，哦，野囡仔拢死了，然后财产被抢光。所以第3章开始在发表什么？他的抱怨，他的疑惑，伊想拢无，为什么上帝？你哪会遐无公义？啊，我拢安尼敬虔，我敬畏你，为什么我会遇到这样？从第4章到37章，透过约伯的3位朋友跟他的争辩，对不对？你就是安尼啦，做恶做毒，加倍落苦啦，对不对？所以在3个朋友长时间的辩论，如果只停在他7天7夜陪伴他，那安尼更较好，对不？拢无讲话，但是一开口，我们看到人就受伤。无辜、委屈，然后呢被指责，被怎样伤口上撒盐。所以底下4到37章，大概牧师整理一下，长时间的辩论，指出约伯为什么你会受苦难的原因，为什么你会受到这个苦难呢？但是都没有解决约伯的问题，对不对？上帝出来有没有解决他的问题？讲你就是因为我跟撒旦做一场赌注。没有呢，上帝也没有给他回答，但是竟然在讲话当中，约伯就安怎？嘴不敢讲话，他知道，他明白上帝的心意。哦，这辩论没有解决他的问题。有时候我们在争论的过程当中，没有解决你自己的问题。我们是不是安静思想？神透过他的话要告诉我们什么？欢德邓这3个朋友的争论，跟他的辩论当中，使他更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产生疑惑，产生什么怀疑上帝的智慧、上帝的公义、上帝的主权。这是第一个，可能咱嘛会安尼哦。在咱面对苦难的时候，第二，是不是你会在遐讲上帝你唔对，上帝你有罪？你看约伯到尾因为这样的争辩，他竟然这样，所以上帝就回答他：来，咱用台语来读来，你是要否定我的裁决，指责我唔对，来证明你家己是对哦。哦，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岂可定我有罪？神对约伯有3个责备，头一个是啥？你岂可废弃我所拟定的？岂可定我有罪，好显自己为义？你敢是讲你做公义吗？那你来做上帝，做看卖啊？你看有法度无？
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神知道约伯误解了他的公义，他企图用自己的公义，用自己受苦的情形，底下要来安怎讲上帝，你也不公义，你的不公义哦。所以我们看到约伯先前不明白上帝他管理这个世界、创造世界的秩序，所以我拄仔讲，如果上帝创造的肠仔伫咱内底，人开刀了，开完刀拿出来，然后再装回去，你试看看嘛，没有办法很顺畅嘛。我们这边有医生啊，对不对？妇产科医生会不会动到那个肠子？帮人接生的时候，剖腹会不会？不会，然后没有割到那边哦。所以我们活着可能就受到这样的一个世代的这样的一个罪，人定胜天，或者人想要跟上帝一样同等，所以就指责说上帝不公义哦，伊怕你们知道，所以呢，夏娃就听了蛇的话，对不对？吃了气口埋啊，然后跟上帝一样哦，结果吃了就怎样？一不一样？不一样啦，人就是人嘛，对不对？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如何维护这个世界，管理这个秩序。那个鸟怎么样让它在空中飞？我们说有一些鸟，但是它虽然称为鸟，但是它不会飞，不是吗？所以我们看到，即便如此，我们也不能拒绝神拥有的权柄跟治理的主权哦。所以底下在提醒你讲我较搞，你在指责上帝。我常常遇到那些你信什么？我都没有相信什么，我是无神论。有没有听过这样的人？我讲你对得出来啊？无神，这个东西有没有人制造？有没有？椅子有没有人制造？这个电灯谁发明？他信主吗？他信主。那个巴斯德发明那个消毒法，他信主吗？他信主。所以我们看到人真的是很脆弱、很无知，但是自以为聪明。罗马书第1章说：“反成为愚拙，无知的心就昏暗。”所以第3个，人做什么？自显骄傲。上帝甲约伯讲啥？你敢有法度？你知道那个母鹿那个山羊，他们的生态，他们怎么样运作吗？然后你知道后面今天你去听看看，明天上帝用2种东西2种动物，第一个是河马，第二个是什么？鳄鱼。他所提的河马跟鳄鱼，不是我们现在看的河马跟口鱼哦，它代表的是古时候的那种神兽怪兽，不是咱今嘛用，不是用咱今嘛所讲的这个鳄鱼跟河马哦，它代表的就是这个黑暗的权势，代表的混乱的乱源。所以在这边我们看到，连这一些的乱源、这一些的权势、这些无人能够敌对的，他都臣服在上帝的主权底下。所以来讲，约伯你有法度无啦？你可以吗？不行，你不能。你也当王说有就有，那个闪电来甲讲一下好不好？有啦，现在用那个音效了，音效就足假的，对不对？你可以吗？你可以叫雷声打1下，打2下，可不可以？跟你的旁边说你没有办法啊。你哪样跟他讲好不？我会匍匐敬拜你，但是没有办法，对不对？所以底下讲3项啦，说3项。第1项是什么？你跟神争论过吗？第二个，你有定过神的罪吗？你有定过他的罪无？上帝你唔对啦，你今仔样我拄到，你就唔对啦。第3个，我们看到就是你有能力吗？说大话吗？骄傲吗？这种的提醒咱拢无法度啦一个病菌，你看一个病菌，
就让我们受不了了，对不对？好不容易现在可以慢慢出国，对不对？我看到明天开始日本可以怎样开放了啊？我们打高端的本来还要 PCR， 明天日本可以开放了哈，可以准备去旅游了。但是呢，又怎样？我们看到真的是人的有限，所以当上帝从龙卷风当中加跟雷亚风出来讲的时候伊说让我鸡嘴变鸭嘴，所以你讲提醒我们第一个人需要上帝给的智慧啊，智慧从哪里来？敬畏上帝。我最近在带那个体适能的我们周五晚上有桌球班，有体适能，有鼓舞班。在带那个体适能，然后让他们玩1根钉子，然后呢，12根钉子同时不能绑起来，同时要放在那1根钉子上面。文贤这个文贤就是因为他说他是怎么样理智的公开的讲啥剃须做你知不？但是当他看到这个12根可以在1根钉子上面同时那个智慧他对牧师真的是有佩服吗？有佩服。其实讲江湖一点关安怎，讲破无价值。但是就是需要有智慧，才能够解决你的困难。所以人要有智慧，我就问这些体适能的。那你需要这个智慧吗？如果你需要这个智慧，就跟我祷告。他们愿意啊，所以牧师就带他们觉知。古班的这些的同学也是一样，他们都看到这个很奇妙，真的，如果没有上帝给的智慧，想不出来了，不可能了，对不对？所以这个我们这个工程师都是靠理性、靠理智，但是就解不出来牧师几秒钟就把它解出来，对不对？但是是因为有人教嘛，因为有人做过，因为有人想出来，所以我们在想说，如果你跟这位智库，你跟这位上帝、这位智慧的源头连接，你知道吗？很多问题是可以迎刃而解的所以上帝透过自然界的这些大大小小的这些的自然，让他看到什么？让他看到这些天空的鸟。或者是野地的鸟，你知道吗？如果按照联合国这世界鸟类这个学家他把它分类共有大概11093个物种然后按照这个鸟类生命的分类系统大概有11162种的物种分布在不同样的这一些的地区。我们看到它有它适合的环境，对不对？这位上帝创造，所以人就假搞，你知道吧？人就假搞，把遐鱼把那个好鱼是什么鱼给抓下来，就丢在我们的日月潭，丢在我们的哪里然后我们最早我们知道，较早拢咧蒙田螺啦，对不对？我们小时候就爱吃咧蒙田螺啊，然后后来有什么？福寿螺上用入安尼啦，所以破坏着我们的生态嘛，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人想要有智慧去制作一些，但是结果所做的就是破坏我们上帝所他所预备的生态，对不对？所以它可以让每一个区域有区域的生态不一样，人就要假搞，对不？可以通了地球村所以把它引进来，结果造成了什么区域性的这些生态的伤害不是吗？所以人需要有智慧智慧要对得来了所以我们看到上帝所创造的这些万物，你可以好好的去欣赏大自然当中，看去海我坐在钓鱼去海钓好多这些不一样的鱼，对不对？所以我们看到上帝所创造这些他在海里面，但是我们最终要来到上帝面前，智慧从哪来？但智慧他来华语的来，敬畏耶和华。
来台语来，教导有智慧的人，伊会哪有智慧；教是义人，伊会加添学问哦。所以这个就是当你教导他能够认识上帝，跟上帝连结哦，他就成为什么先知先觉。罗马书12章就告诉我们哦，如果你好好的敬畏他服侍哦，你就可以怎么样？心意更新的变化，叫你查验何为上帝的善良、纯全、可喜悦的旨意。所以你就什么啊？看的什么合乎中道。你就成为先知先觉的人，先知先觉的人可以掌握什么？先机。所以你也先有那个机会哦。在有智慧的人、信靠上帝的人，看到这个苦难、失败的这个困境，他看的是机会；但是在失败人眼中，他看到的是什么？是苦难。今天。上帝要教导约伯，他从不同样的眼光来看，就需要有智慧。第二个人需要怎么样？降服在上帝的主权哦。所以透过这一堂大自然的户外教学，你有学到什么？用你看河马，你去看鳄鱼，人都惧怕它，没有办法降服它，但是我可以。然后你既然在跟我争辩，你都怕他了，降服在他的权下，那我呢？所以又别上帝在提醒他，这一些我都驯服的乖乖的，那你难道要再跟我争辩吗？你难道要再定我的罪吗？人不应该更降服在上帝的主权底下吗？弟兄姐妹，好，我们来看一下，来。他怎么样去降服在神的面前？来，我从前风闻有你，现在亲眼看见你，因此我厌恶自己，在尘土和炉灰中熬。最后上帝没有解决他的问题，没解决的问题哦，但是他怎样降服在上帝的主权？最后一个再提醒我们，人应该更谦卑哦。刚才我们看到，你可以做什么？人自省为自己的骄傲，对不对？所以上帝出来了，告诉他了，然后你去观看这个大自然，你去看这些星球，上帝敢有用手甲摕咧？敢有用手甲绑的？没有啊。如果你有机会去外太空，你回来看地球，我们可以从影片看，你敢有看到手安尼底下甲吊的？没有啊，不是吗？所以人可以做什么？人飞到太空就傲得不得了，你知道那个马斯克吗？还是他最近不是又要制作那火箭飞到无远就飙去啊，对不？人在追求什么？好像回到巴别塔那个时代，不是吗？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人更谦卑。就好像约伯，他更谦卑在神的面前。当上帝出现的时候，他做了什么？他说了什么？来，我们一起来看啊！我是卑贱的，我用什么回答？我真美色啊！我会当应答你什么了哦？我用手我的嘴啊！意思就是讲哦，我无知，我美色，我唔敢搁讲啊！搁讲落就安怎？有当时你会感觉讲，你囝儿时岁，若你对待你安尼无大无小，你想要安怎？有人要甲扒落啊！我讲上帝做风度，你知无？不然像迄早就甲扒落啊，敢毋是？但上帝到最后还是怎样？用问题来回应他，然后让他自己想嘛。无你想看嘛？你敢有遐敖啊？你可以掌控这个大自然吗？你可以让这些星宿可以运转吗？你可以供应这些所有的鸟类吗？你可以管理吗？给嘴变二嘴啊！所以在这边提醒我们真的是要谦卑下来所以我们来敬畏上帝谦卑有什么样的赏赐？我们一起来敬畏耶和华，心存谦卑，就得财富、尊荣、生命为来台语的来。谦卑敬畏上主，就
说你要财富吗？要不要？有的人好像不想要了。你不要告诉我好不好？你要尊荣吗？要。你要性命吗？要了哦。那这个源头就是说你要怎样？谦卑敬畏上主，这些都是你的。所以弟兄姐妹，这位小儿心脏的医师哦，王南坤哦，他觉得就是说他很加搞，你知道不？哦，然后我们在想一个问题：为何世上很多高知识分子的这一些人哦，对于基督教的信仰普遍接受度不高？为什么？他们认为无神论才是真理啊，或者是狼加搞啦。所以，身为这个小儿心脏科的这个王兰坤，他也是一样哦。所以他看淡了生老病死，更逢提有永生这件事情哦。他无法，他看不见的，他不相信。很多人就是我看不的吼，看不到，我不被上帝，就好像多嘛，对不对？一样，很多他相信儒家所说的等等然后他敬鬼神而怎样远之。有一天他去他太太的三姐家里哦，刚好他的三姐夫不在，留3个孩子在家里面。然后呢，这3个孩子哦，老大都不超过8岁。有一天，这3个孩子其中有一个就是摔倒，然后跌破这个弄掉了老毁了。然后他就看到这个大哥这个孩子就带着他的弟妹，然后跪下来祷告嘞。他看了吓一跳，哇，那么小的孩子，然后不会惊慌哦。咱若看到老岁就好，看见肿哭对不？大人嘛是安尼对不？这位大哥就带着他的弟妹，然后安静下来，然后祷告了。你不要小看小孩子，对不对？如果你有这样的一个教导，结果他看在眼里哦。为什么这个家庭，然后遇到这些问题，特别是遇到苦难的时候，还可以这么样的安静，然后能够用祷告祈求来到上帝的面前，而且这个孩子没有哭闹，他觉得很奇妙了哦。那后来他也透过上帝的话语记载在希伯来书11章第3节哦，他说：“我们因着信就知道诸世界借着神的话造成，这样所听见的，并不是从显然之物造出来的。”所以原来他顿悟了，就是说，哇，这个看得到是因为透过那个看不到的，因为底下来做啥，这造成的。所以他后来开始对这样的信仰开始去寻求。所以对我讲，这发现万有引力的什么人？捧过落来，牛顿。还有呢，这个巴斯德就是发明巴斯德消毒法，这对医界来讲是一个贡献嘛哦。还有刚才讲的说爱迪生等等这一些的发明家、科学家，上次牧师讲到说有提到说92%以上，这一些科学家、发明家都是什么？信上帝的还有一个登陆太空的那个什么我哪合作阿布修总他们都是虔诚的基督徒所以他就发现，哎呀，这些人不是头壳康康嘞，他们都是很有智慧、很有知识的人，为什么会相信这位神？就是后来因为有人介绍他，然后再带领他透过从怀疑到相信怀乡这个课程，然后他接受了耶稣，认识了耶稣。他竟然发觉说，这本圣经39多少加起来这个面谈的时候我一定会谈嘛，对不对？这一卷圣经66卷3400多年来贯穿古今历史，然后大概40位作者，竟然能够配合得很好，协调性相当高，然后又不互相抵触，他就发觉那好像你要奇妙。所以古时候的预言在700-800年后来应验，成就上帝的话语。所以后来他在一个圣诞节就受洗了。感谢主
有时候透过上帝的话在告诉你，上帝有话说。第一个，圣经，我们要不要读圣经？圣经公会的这个总干事在这边啊，好，要退休了啊，不过我们还是继续支持，还是继续读上帝的话，因为上帝的话让你什么？有尊荣，有财富，还有什么？有性命。愿上帝来帮助我们。当你聆听上帝的话，不管是从大自然，从可能智慧的人说智慧的话，或者是可能从某一方面，上帝会透过好多方式告诉你，透过祷告给你意象，他的话成你脚前灯路上光。第二个，我们可不可以承认我们的卑微、无知、软弱？当你越承认，你就更有能力。好像保罗一样，我承认我的卑微，在软弱要彰显上帝的什么能力在我的身上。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来回应来回应上帝的恩典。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当中，我需要有你在我的生命的中间。约伯需要有神在他的生命当中，他才可以明白为什么他面对苦难。今天我们有好多弟兄姐妹，我最近看到我们邱文长老跋倒啦，住院啦，还有突然咳一咳，有的像我们的姐妹咳一咳，哇，就去病院了弟兄姐妹，苦难不会先跟你打招呼啊，随时来临的时候，你要有透过这段的经文，这卷书，提前预备好自己，在面对苦难的时候，你知道有神与你同在，你知道神一直在护卫你。上帝不是没有不在呢。约伯说出来供，上帝就等待适当的时机了。今天上帝也要对你讲话但是要让你知道，你需要他的同在。你出你入骑摩托车，你停在那边也有事，对不对？我的小儿子我们去探访的时候，他打电话来，爸爸，我出车祸了。我说有没有怎样？他还好了，没有了，我处理好了。他就停在那个等红灯啊，后面就有一个人撞上来，洞盖怎么挑开呢？还好小擦伤。你在没有警觉的时候，有当时你讲你就较细意我就作细意，我停伊弟兄姐妹，有时候苦难来临是突然的，但是当我们有预备，随时去面对，因为我们有神与我们同在就好像保罗说，患难苦难这些死亡都不能让我们与神的爱隔绝，对吧？袂让咱跟上帝听隔断啦。我们一起来用这首诗歌坐着就好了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一起来宣告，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台语。
唱台语来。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予我会当顺探你心。我将你的话放伫我内心，将讲成做我较情的念。有时我有我软弱，求你引导我，予我袂为过退我需要有你伫我生命中，我一生为了你的关心，我需要你伫我的生命，我需要有你伫我的命中，我一生为了你的关心，我会正做你所欢喜的家人，我的一生。通延更的生命。咱做来祈祷，同心来祷告。主，我们需要有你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你掌管万有，你也掌管我们的生命。你掌管我们生命，就是要管理万有。如果没有你的智慧，没有敬畏你，没有你的公义，我们就不知道如何面对我们所面对的苦难，面对这个不公义的世界，面对许许多多的这些挑战。愿主施恩赐福，特别是透过今天的受洗，让这些弟兄姐妹明白，你是他们的主，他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谢谢主，让他们能够遇见你，与你连结，不断的施下你的智慧、聪明、能力，你的财富、尊荣跟性命在他们当中。愿你赐福，分别这个时间为圣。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这个时阵，咱要来举行成人的洗礼，咱要来吟圣诗，一个吟圣诗354首，第一节、第二节。在吟唱的当中，请3位要受洗的弟兄姐妹来到前面。那个古文贤、洪雨婷、温秀春。最初是就小魔鬼的天际，小地段就修行我靠家己为为多多，先被上帝一段回，先行的人能等最过相信观念甲咱感化。我们得帮助是在乎倚靠造天地的耶和华的名。亲爱的兄弟姐妹，请注意听主耶稣设立洗礼的教训。他从死里复活以后，还未升天以前曾说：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了。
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你们可以脱掉口罩。在五旬节，彼得传福音的时候，也对众人说：你们个人要悔改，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叫你们的罪得赦，就必领受所赐的圣灵。因为这应许是给你们和你们的儿女，并一切在远方的人，就是主我们上帝所招来的。像彼得当时叫人悔改，信耶稣基督，奉他的名受洗一样，我今日也要如此对你们说：你们必须深信，你们若真实悔改，告白你们的信仰，奉他的名来受洗，这个圣礼点就要成为你们的罪得赦免的记号跟印证，也要表明与圣灵得重生，来连结与基督。如今你们要受洗，你们要在上帝和众人面前要回答牧师所问的，来告白你们的信仰。所以你请注意来听，来回答。你们相信上帝是你们的天父，耶稣基督作为你们的救主，圣灵作为你们的保惠，是吗？你们相不相信？你们是否诚心认罪悔改，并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相不相信？你们当倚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他，一生行他的道，尽信徒的本分。你们愿意如此行吗？愿不愿意？Okay. 好，那个文显跪在这边。古文贤，我用水给你施洗，奉父子圣人名祝福你，让你有圣灵的同在。圣灵要启示你更多的智慧，你要成为这世代年轻人的榜样，能够邀请他们与你同得福音的好处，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洪雨婷，我用水跟你施洗，让你归于父子圣灵的名。神要跟温秀春，我用水跟你施洗，让你归于父子圣灵的名。主圣灵要帮助你，你成为这个家庭很重要的一个扶持。神要透过你，成为一个传福音的人。神要施恩给你足够的恩典，你要成为分享神恩典的人，靠耶稣的名。Amen。愿平安的上帝亲自与你们
同在，全然成圣。愿你们的灵魂、身子得蒙保守，在主耶稣基督降临的时候，完全无可指责。我来宣告，你们已经告白你们的信仰来受洗。我奉靠教会的头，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名，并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迦南小会的权柄，接纳你们成为陪餐会员，有份于主的宴席及新约的恩典。一起来祷告。全能的父，慈悲的神，我们感谢你，你愿意万人得救，不愿意有一人沉沦。所以我们感谢你，呼召人来亲近你，领受你的救恩，让他们降服在神你的主权，享受在神你的慈爱里面。愿你赐福，让文贤、让听雨、雨婷还有秀春，他们能够在信仰上不断成长、长大成熟，也能成为众人的祝福。谢谢主，赐福他们的家庭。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好，我们要请转过去哈，来退后一点。我们上来好了，上来。我们请小会员来接纳。恭喜感谢他们成为迦南人哦，迦南的一份子。来，我们来介绍了哈，这个文显，然后他的属灵伙伴哈，就带领他的基兰姐妹啊，来你们来你们先到旁边好吗？你们先到旁边。介绍一下，那个妈妈了哈，妈妈弟弟哦，妈妈弟弟为他祷告了好久了哈，那个口罩也可以啊。还有，好来，快点，哇，真好哈 ，OK， 这位是谁？好，妈吉啊，信主了吗？还没啊，那快了，啊，拿不动了啦，来。那个雨婷啊，来，还有来照相。
先请他拿一下，花拿着就好。好，来，等一下，那椅子，他是拿不动的。好，来站过来介绍一下，我们就好。温秀珍姐妹那是她的女儿，好吧？还有她的家人，家人站起来，等一下还有2个小朋友要洗礼了哈。OK， 好，我们再次拍手来祝他们，家人小组了啊，有没有小组的？有吧？他们小组。OK， 好，请坐。好，请回座。来，我们来唱圣诗354首3到4节。请庆梅来到前面，信仰告白。我们得帮助是在乎倚靠造天地之耶和华的名。何庆梅站在上帝跟众人面前，在他教派已经有受过洗，要信仰告白，有份在这个家庭成为这个家庭的一份子。主内亲爱的何庆梅姐妹，你已经在他教派受洗，连结于主耶稣基督，成为他教会的信徒，属于他。上帝的恩典使你能够信心坚固。如今你要在上帝跟众人面前再一次的做信仰的告白，立下这个约定告白你的信仰，让你归属他，奉献自己，重新立誓，一生一世来服侍他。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曾说：“凡在人面前认我的，我在我天父的面前也必认他。”所以，我劝勉你，必告白你的信仰，在上帝的众人的面前诚实来回答我所要问的问题。请你注意来听，来回答。你是否深信上帝作为你的天父，耶稣基督作为你的救主，圣灵作为你的保惠师？你是否诚心认罪悔改，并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使罪能够得赦免？你当倚靠上帝的恩典，尽力服侍他，一生一世走他的道路，尽信徒的本分。你愿意如此行吗？愿不愿意？你已经受洗，连结他教派，现在你告白你的信仰，归入这个家庭。我奉靠教会的头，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的名，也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及迦南教会小会的权柄，来接纳你成为陪参会员，有份于主的宴席和新约的恩典。我们一起来祷告。爱我们的主，你愿意每一个人能够领受你的恩典，你也呼召庆梅能够委身在这个家庭，能够分享神你的荣耀跟你的恩典。愿你来赐福，带领他信心坚固，
也为他开启一条新的恩典之路。谢谢主，保守他的身心灵健壮，灵魂体兴盛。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好，我们也一样啊，来，你站上来啊，那向后转。我们请小会员来接纳。欢迎 ，OK， 上来 ，OK。他也是加入我们的协会的志工了哈。来，我们请区长来赠送礼物哈。来，站上来，站上。有家人吗？有。OK， 好，我们都是你的家人啊。好，请回座。我们来小儿洗礼，唱352首第1节、第5节。请雨婷带2个小朋友来到前面。有人带着小孩子来见耶稣，要耶稣摸他们，门徒便责备那些人。耶稣看见就恼怒，对门徒说：“让小孩子到我这里来，不要禁止他们，因为在神国的正是这样的人。我实在告诉你们，凡要承受神国的，若不像小孩子，断不能进去。”于是抱着小孩子，给他们按手，为他们祝福。虽然我们的幼儿不明白这些事，但所应许的要归于他们。他们是恩典之约的后裔。上帝以洗礼带领他们成为上帝家里的儿女，归属基督，成为他的百姓。今日你的幼儿要受洗，你必须在上帝和众人面前一样来告白你的信仰。所以请注意听再一次的回答。你是否信上帝作为你的天父，耶稣基督作为你的救主，圣灵作为你的保惠师，相不相信？你必须依靠上帝所赐的能力，将基督的真理与信徒的责任教导他们，用祈祷及好行为来养育他们，让他们所做的都能够遵照上帝教会的教导。你是否愿意如此行？愿不愿意？愿上帝来赐福你，还有你的儿女，帮助你来坚守这个约。来，子轩你上来。林子轩，我用水给你施洗，让你归于父、子、圣灵的名。上帝要赐给你聪明智慧，你要成为这世代儿童的榜样。你所走的道路要亨通顺利。祷告靠耶稣的名，阿们。
洪玉轩，我用水给你施洗，让你归父子圣灵的名。主耶稣要赐给你智慧聪明，让你成为一个歌唱者、敬拜者，让你有好的声音来敬拜赞美这位神，也能够带领人以后来信主，靠耶稣的名，阿们。遵照耶稣基督的命令，这2位幼儿蒙接纳进入教会，成为未陪参会员，有份于新约的恩典。今日这些幼儿的父母亲人亲自作证，还有我们会众来分担责任，培育他们的信仰，直到他们领坚信礼。我们一起祷告，感谢主。你喜爱小朋友来到你的面前，你欢喜囡仔来到你面前，来接纳因、束缚因。主，你看小朋友为宝贵，因为天国是他们的。谢谢主，让这个孩子从小到大都有神你恩典满满。你差派你的使者从小到大护卫着他们，让他们走在你的恩典道路，不偏左，不偏右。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好，那我们来转过去，转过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小朋友好可爱感谢我们再次拍手来祝福。好，请回座我们来预备与主同桌。来，我们来唱圣诗圣诗356首。第1節、第4節。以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囡仔属于教会陪参者，咱能做伙来守主的圣餐。如果你还没有受洗，接受耶稣成为你生命的主，那你暂时还不接受我们真的渴望你们能够早日接受耶稣成为你生命的主小朋友也还未接受，然后他们是未陪参会员。亲爱的弟兄姐妹，请听主耶稣对凡归向他人所说恩典的话。主耶稣说：“凡劳苦担重担的，可以到我这里来，我就使你们得安息。”主耶稣讲：“恁既然着我担重担，会当到你我这，我要予恁安息。”愿主耶稣基督恩典，甲咱三个同在。愿主耶稣基督恩典与你们同在。亲爱的弟兄姐妹，请你们注意来听主耶稣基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所说的：“我当日传给你们，原是从主所领受的。”就是主耶稣被卖的那一夜，拿起饼来祝谢，就拨开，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的血所立的新约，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
纪念我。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表明主的复活，只等到他来。当主耶稣被卖那一夜，有拿起饼来祷告祝谢，我们也一起来同心祷告，这回来祈祷。主耶稣，谢谢你为我们打破你的身体，流出你的宝血，能够为我们付上代价，洗净我们的罪。你所留的宝血要清去阮，让阮会通好胆无惊吓来到你施恩的宝座前。主，谢谢你，因着你的恩典慈爱，所以我们可以亲近你，可以领受你的救恩，可以得着永恒的盼望。愿你是分别这些饼跟杯为圣，那我们吃了能够提醒我们走在神你的旨意当中，也能够靠主得胜，能够一切的这一些面对一切的苦难，有足够的力量去面对胜过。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我们请小会员来服侍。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纪念我。”所以，当你拿到饼跟杯，你就祷告，感谢神为你预备足够的能力、恩典。所以你拿到饼跟杯你就祷告。有什么病痛来到主的面前来祈求、感谢、祷告。神医治的大能与你同在，在面对困难的时候，神给你有足够的信心、能力去面对。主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也无欠亏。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带我伫安静的水边。伊予我的灵魂精英，为着我的名，为着伊的名，带我行义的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也毋惊灾害，因为你甲我伫地，你的腿，你的拐，安慰我。伫我对敌的面前，你甲我摆设筵席，你用油抹我的头壳，互我的杯满出来。恩典甲慈悲，的确对我到一世人。我要永远徛起伫耶和华的厝。耶和华是我们的牧者，所以我们可以不致缺乏。他要带领我们到青草地，到可安歇的溪水旁。他要使我们的灵魂苏醒。他要引导我们走他为我们预备恩典之路。我们虽然面对许多的挑战、困难，他用的杖跟竿来安慰、扶持、保护我们。我们当中如果已经受洗了、坚信了、信仰告白，
还有没有还没有拿到饼跟杯的？有没有？主耶稣说：“这是我的身体，是为你们舍的。你们每逢吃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主耶稣说：“这杯是新约，是用我的血所设立的。你们每逢喝的时候要如此行，是为了要纪念我。”这是基督的身体，为你我而舍。这杯是新约，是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所设立的。咱每一遍吃甲啉的时，用感恩的心，用感恩的心一起来领受。我们同心来领受。你们每逢吃这饼、喝这杯，是表明主的死，只等到他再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赐福、恩典与大家同在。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祝福、甲恩典，甲咱三个同在。请咱把这个杯放伫这团的塑胶袋啊。保持咱的地毯的清气吼。好，咱三甲来祈祷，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主，阮感谢你，互阮领受八甲饼，成做阮的快乐，成做阮的帮赞。愿主祝福下面的时间，也互你的恩典继续充满引带甲祝福伫阮的中间。祈祷靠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这个时候，我们要来奉献，基准咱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的表现，是出自于甘心乐意。如果你还未明白奉献的意义，请用祷告来表达你的感恩。
亲爱的天父，感谢你在我们生命中行过的工作，你的美善与祝福总是与我们同在，让我们在困难的时刻仍然可以看见前方的盼望。感谢主在我们软弱的时候赐给我们力量，让我们可以在困境中继续走下去，也赐给我们信心与耐心，等候主的应许成就。感谢主在患难中赐下真实的平安给我们，因为我们深知主在风浪中仍然作王，在最困难的光景中仍然掌权。也求主给我们一个感恩的心，不论何时何地都选择顺服与感谢，让我们的生命成为讨神喜悦的样式，如同耶稣顺服主一样，将主的旨意摆在最前面。主，你是公义信实永不改变的上帝，让我们的口发出对你的赞美，更多看见你的荣耀。感谢赞美主。现在我们献上主所赐的金钱、时间、才能，为主的圣工所用，求主悦纳。我们这样祷告，奉靠主耶稣圣名求，阿们。阿们。请由牧师报告。请坐。请坐。来，咱有头一遍吼，来甲咱三甲学了敬拜。这边有吗？有没有？来，杨永胜。杨永胜弟兄，哈，愿上帝赐福你哈，希望下个就是你的哈。张彩虹姐妹，愿上帝赐福。杨承宪弟兄在那边哈。OK， 好。那刚才文贤的妈妈弟弟有介绍过了哈。还有有没有第一次来没有跟你介绍过的？好，没有，我们就很快来看我们周报的消息。好，今天我们感谢主哦，有陈仁喜、古文贤、洪雨婷、温秀春信仰告白何庆梅小朋友小儿洗礼有林子轩、洪玉轩愿上帝来赐福恭喜他们成为教会的一员。好，我们从今天开始这个主日开始连续有几个礼拜在401教室有认识基要真理，我们刚出信的，还有我们过去没有上的，我们请你们可以在主日的9点半到10点半能够一起上这个造就课程。我们的儿童的夏令营就要开始了这个都很抢手了。如果我们家里有这个小朋友，我们可以赶快来报，都会先给我们会友先优先7月10号到7月14号会举行这个儿童夏令营英雄梦工厂那也欢迎我们这些年轻的青年来一起投入在志工来志工。这个是我们这一次儿童品格夏令营好，我们也推动友善蓝光进来那边那捐款500来祝福，就是以后在外面打球那有好多蓝光，如果身心有一些障碍不是很顺的这一些的肢体那有时候你要跟人家打球，人家不跟你打了那推动这友善蓝光立法，那他如果在那个蓝光贴一张那个友善蓝光的纸他们不能够排斥人去在那边打球，所以我们可以在外面现在在推动这个立法，我们协会也有参与在这样的推动我们如果有报名5月9号的新竹中会妇女联谊的这一些弟兄姐妹要注意早上7点礼拜2早上7点教会集合，7点15出发那个如果没有坐上车，你就要自己去了好，5月的寿星有没有？5月寿星请站立起来，哇，也蛮多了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祝你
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来，拍拍完就，我们一起来祷告，作为来祈祷。天父上帝，感谢你享受阮有活命开始，因为阮敬畏你、尊敬你，就是有财富、尊严甲性命。愿主你赐福，愿主你赐福，让他们生命更丰盛。因为你来就是要使我们的生命更丰富，也能够成为这世代的祝福。愿你赐福他们手所做的，能够凡事亨通顺利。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好，请坐。好，我们来看今天的金句，华语念一遍，台语念一遍，一起来。敬畏耶和华，心存谦卑，就得富有、尊荣、生命为赏赐。谦卑敬畏上主，就有财富、尊严、性命。箴言22章4節。咱要来作为起立，作为起立。主赐肯我，主因带我，主因带我，主因带我，上帝救因，主充满我，主充满我，主充满我，星星叫你充满，我要出去，我要出去，我要。同心祷告，领受上帝的赐福。愿主耶稣基督恩典，伫十字架顶的救恩，会通赢过死无关系、黑暗关系、溃烂充满恁。愿天父上帝赏赐恁永无改变的疼，亲像盾牌四面来固守恁，出入平安。也愿主圣神来感动恁，坚固恁的心，互恁有主成做恁的性命的倚靠。敬畏伊，就有财富、尊严甲性命来甲恁三角陪伴。对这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们。请坐，请咱默祷。咱下底报告家愿上帝祝福甲咱三同在，请小委员小委员、牧者团队，还有这些受洗的弟兄姐妹来到前面照相就是目前这刚刚比较紧。